礼物，李家祝福大家圣诞节快乐。圣诞节到啊，天气嘛愈来愈寒，为了互绿色族群感觉到社会温暖，立委林俊宪议员蔡立青结合地方的公庙、关怀协会、民间企业、市府等单位，做伙伫东方地下道举办家友关怀活动，送予家友暖心的圣诞礼物。特别感谢我们的利爱关怀协会利爱关怀协会黄理事长今天特别感谢啦，特别华月姐各位师姐我看到师姐中华夜你今天多谢啦，童庆公今天晚上来讲大头庆那潘局长另外你说跟咱海月建设华卫先做伙起来，我想等下受赠的人一定都可以感受到真的很大的不一样。另外，每个礼拜都送餐盒的一夜干感谢你感谢你特别我们社会局的林建南建南我们跟小宇宙建南是想泡面。今年冬天又特别冷，今天又是圣诞节，那我们更需要去关怀社会基层弱势他们的需求。那没想到这个活动一发起呢，就收到我们社会各界热烈的回响所以今天物资非常的多，包含所有御寒物品你可以想得到的睡袋啦、毛帽啦、羽绒大衣，还有我们的这个围巾、暖包，然后还有这个一些环保物资还有今天有人煮热腾腾的便当来，也有人带了干粮这个饮料、饼干等物资来所以这是显现我们台湾，尤其是我们台南是非常非常有人情味。那我们大家一起在今天给我们的街友们一个丰厚的大大的圣诞礼物。那我想这个圣诞节特别的有意义，特别的不一样。活动这天，现场嘛来了真侪善心人士前来收听，甚至有全家大小做伙出动的，实在足甘心。社会局长卢宇聪、北区区长潘宝树也拢到场支持，包括基金会、协会、庙宇等等，将近快10个。然后呢，募集的物资呢，将送在我们的街友的身上那街友是在我们的东丰地下道跟火车站附近，加起来将近快100个。那在这么冷的天气，也适逢我们的圣诞节，那也非常感谢呢我们蔡立青议员还有林俊宪立委举办这个活动。北区的话，它是火车站附近街友也比较多，他们结合了很多的公益团体，在这个过年前把我们的街友全部来汇集在这里，来发给他们一些物资、一些关怀。我相信这样的一个义举啦能够让所有的街友感受到大众对他们的一个关怀。那我北区区公所呢，也在1月9号也会针对我们全区的独居老人及弱势一样加入爱心的行列。除了社会局各区公所、利爱文教关怀协会、夜间餐厅、东江商行、保卫鲜食品、茶师魔手、元盛企业、海悦广告、爱和老人长照中心、台中市德光文教基金会、市慈心法师、安顺国中也拢热情参与，共同准备了丰富生活物资甲食品，希望让家友感受到社会爱甲温暖。记者张秀仪采访报道。